在成都市北方的德阳市东湖山上，也有一家开业2年的翠屏山庄。这里呢，号称是德阳市最大的农家休闲山庄。来这里呢，可以品尝到现摘的野菜、鸡丝藤熬的排骨汤，另外还可以吃到有长江3鲜之称的5星暗纹豚。 来到位于四川省德阳市郊区东湖山上，山清水秀，群峰叠翠。这儿有一间开业2年的翠屏山庄，将餐饮、休闲、住宿合而为一，是成都人夏天最爱造访的避暑胜地。 翠屏山庄在4年前其实是一片荒地，因为位置太偏僻，这里连水电都没有。因为谭董事长根在德阳，想替家乡尽一份心力，初期抱着每年亏损500万元新台币的心态，斥资上亿元重新修路、拉电线，让超过1半以上的在地乡民来翠屏山庄就业，带动了整个小乡村的经济建设。 来到占地超过300公亩的翠屏山庄，一定不能错过主厨谢敏栽种的山产野菜，在台湾可是吃不到哦。师傅啊，你在捡什么啊？我在捡那个鸡丝藤。鸡丝藤，哎，我们在台湾没有听过，什么叫鸡丝藤啊？鸡丝藤啊，它主要是就是一个拿这些煲汤，它的功效根对不对？根部，根部主要拿去煲汤和叶子。哦，有什么功效呢？喝起来？它主要就是清热。还有什么？清热解毒。这个在这个东湖山这一带的那个农家乐里面，是不是最常用到这个食材？长期到了这个季节的时候，我们长期都用这个高汤给客人，客人是很满意这个产品。夏天限定。哎，特别是夏天。 鸡丝藤是四川山区里常见的野生植物，它的根拿来煮汤，有种淡淡的黄瓜香，炎炎夏日喝上一碗，有清暑解热之效。要做出好吃的鸡丝藤排骨汤呢，这个排骨一定要讲究哦。老师傅说呢，一定只能取第3跟第4节的排骨来做汤，会比较好喝。为什么啊？排骨比较老一点哦，它排骨比较老，熬的汤的味道比较好一些。 没错，和熬鸡汤用老母鸡是一样的道理。熬排骨汤也选用较老第3或第4根的排骨，将排骨肉剁成长条状，和现摘鸡丝藤一块下水煮3个小时。熬好的汤不用加味精，只需少许盐巴调味，就能喝出排骨汤的香甜。味道爽感过后有清热，清热可以解火。 所以夏天喝这个汤一点都不会燥热了。哎，不会燥热的。师傅，你手上这一只叫什么豚啊5星暗纹豚。哎，据我所知，四川这边应该没有产河豚吧？有吧？我们长江的中下游就有啊。哦，从湖南、湖北那一带来的是吧？啊，湖北那带过来的吧？长江中下游。那这一只它肉质吃起来怎么样？跟一般河豚比？肉质很细嫩，很细嫩。哎，肉质很细嫩。那它贵了哦。不，还是可以，128块钱是吧？进价。哇，那相当于我们台币要600多块一只哎。那我们现在去把它料理吧。好，走，就对。大部分河豚具有毒性，谢主厨说，要能够料理河豚，需要有执照和经验。首先要去皮，将有毒的内脏和眼睛取出后，在清水下冲洗干净。河豚主要是这眼睛有毒，内脏有毒。我们杀的时候就把眼睛和内脏切掉就行了，吃就吃肉和皮就行了。紧接着将河豚肉烫过，让表皮紧缩，保持肉的弹性。以金华火腿、老母鸡、去皮老鸭熬8小时以上，秘方高汤熬煮。可别小看这锅高汤，光成本就要新台币9000块钱。加点猪油增添香气，再利用葱姜蒜和酒精浓度高达60的重庆高粱酒去腥，中火煮20分钟才能端上桌。白色浓郁的汤头搭配鲜滑又嚼劲的河豚肉，是许多四川老饕来山庄必吃的农家菜。
味美味鲜，然后它含有丰富的那个什么氨基酸吧。对，就说古人有一句话，就是说拼死吃河豚这个说法，就说现在就说我们每次到这个翠屏山庄来啊，都要特别要喜欢吃这道菜，然后它的汤汁特别的鲜美。爱吃山产的四川人来到山上，还会点四川本地西昌产的松茸，它的鲜美度不输给日本，每公斤要价3500块新台币。拿来和面筋烩在一块儿，不用过多调味，就能吃得出好食材的鲜甜，非常嫩滑。松茸和面筋嘛，它颜色啊都是雪白的，再去看了非常的舒服。红彤彤的炭烤黔鱼是道超级下饭的好菜，将四川本地的河鲜经过炭烤过后，淋上特调麻辣酱汁，可以让人多配几碗白饭。味道挺鲜美的，因为我们在别的地方有吃清蒸的，有吃红烧的，这边的炭烤鱼呢，炭烤黔鱼呢，有给别的地方不一样，它是鱼香味的。把鱼吃了以后呢，我们还可以把当地的面条、手擀的面条，然后煮熟放在里面，我们再和那个汤汁一起吃起来，那口感更好。来到翠屏山庄，除了可以品尝山中美味之外，最重要的是还可以跟中国国家代表队级的教练一起来切磋乒乓球技哦。教练你好，你好，可不可以教教我们电视机前面观众朋友要怎么样打乒乓球才能跟田径一样厉害？掌握好9字诀都可以成为乒乓球高手。哦，哪9字诀？第一，要放松，放松，动作不能太僵硬。对，身体要放松。第二，触球要快，触球快。哇，好快啊！哇，触球慢会怎么样？触球慢就很容易被对方对对。那第3呢？第3，动中打，动中打。啊，哇，就是脚步要一直动就对了。哇！只要注意9字诀，人人都可以成为乒乓球高手。来到德阳市近郊的翠屏山庄，除了可以一边眺望东湖山美景，一边享用道地四川味农家菜，更可以和国家级教练切磋中国国球的技巧。平均每个人150块人民币，相当于750块新台币的消费，就能让您偷得浮生半日闲。